来，偶像宝宝，来，偶像喝酸奶，酸奶偶像，来，酸奶，哎呀，酸奶酸奶，抽风啊！看看酸奶还用躲起来吗？给，喝，我啥意思？你喝点吧，酸碱平衡。胡云俊呢？胡云俊，你下来喝酸奶。嗯，酸奶，酸奶，下来。哎呀，哎，喝点酸奶。咋不喝呢？你还好几块钱一盒啊，还不喝？来，大帅，喝酸奶。哎，咦，不，生活条件这么好了。这酸奶都不喝了，英俊呐，连你都不喝酸奶了，我们刚收留你的时候，肉啊、酸奶呀、啊，啥不都嗷嗷吃？现在真是都吃饱了，吃饱撑着了，是不？啥都不吃，都不愿意吃了，都不主动了。给，你说我们都不舍得喝，有什么都先紧着你们。大帅上厕所一天得上多少次啊？啊，这还给埋了。啊，要不还经常吃外头，往外头尿，完了偷偷尿完不埋，就跑了，是不？你过来，过来，这不吃就不吃吗？还腿还想往里头？啥意思啊？你当它是犟着呢？你要糊窗户啊？这不是胶，这不是犟着，这是纯酸奶。酸奶知道不？从小你妈生下来都没有这个，你妈生下来那个奶都不酸。这是专门的，喝这酸奶能调节你们的肠道。英俊，不要离大帅太近啊！你手太欠了，你老骚扰人家。大帅过来，大帅哥，我一叫帅哥，这个他特别能理解这个帅哥的含义，就过来了。撞嘞，撞嘞，对，正面儿，你最上镜的地方是正脸儿。哦，吃猫草，吃吧，吃吧。快吃吧！你瞅英俊看大帅一眼，浑身发抖，你跟胡老二似的。你不是胡老大吗？老胡家你老大啊！这回种的猫草有点不理想，我这个种子啊没有埋土里头，就放在土的表面，结果稀稀拉拉的就长了这几根出来，跟我头发似的。好多种子都还在表面，也没发芽，都白瞎了。给母猫吧。哎呦，大帅呀！你说你长得呀，这个壮实啊，像那个鼓似的，长得溜圆一拍像鼓似的。再吃点吧。把那吃了吧，那几根也塞不了牙，太少了。吃完了，我给你们重新种那个猫草，好不好？吃了吧，打打牙祭。来，从后面看你这个虎背熊腰，